最费干冰的歌手。今天呢，他要唱的是一首不同于以往风格的歌曲《小草》。这首歌在80年代风靡一时，今天这位歌手会将宫崎骏电影的经典旋律融入其中，还特别为此填了意大利语的歌词哦。让我们欢迎接下来这位歌手。自己弹钢琴啊，嗯。
说